今天是8月1号，8月1号星期一啊，的下午要船啊，要整理整理，这也是永安渔港。都啊，看来也按水拖行啊，舱里号啊，底下都是啊那个鹅啊，那跑不快啊，没有整理不行。那底部啊，都长满了鹅啊，要把它凸一凸，整理整理，才会比较省油。这是船底下，这条船哦，30几年了。老船了，老竹排，这条啊，是有船，也要再整理啊，也要整理。这底下哦，沾满了鹅啊。啊，底下正在修理。要底盘哈，要来清一清了。那我弟弟呀，吴昌雷。